顶级的铁板烧店现在也成了婚宴的会场，在新竹也对新人是选在他们相识相恋的铁板烧店结婚，而主厨也立刻上演一段精彩的大戏秀。哇，你没有看错，铁板师傅的锅铲也可以敲打出爱的乐章。一对在铁板烧店相遇的恋人决定在这儿完成终身大事，主厨除了表演拿手的敲打绝活之外，还献上了另类的